针对高科技领域，美国又展开对中国的新一轮打压。周五，美国商务部把31家具有优势产业地位的中国公司、机构和团体列入所谓未经核实名单，这是与此前实体清单不同的一种长臂管辖，意味着即使其无法核实，也要列入打压对象。外交部指出，这是美方维护科技霸权，对中国企业进行恶意的封锁和打压，只会封锁自己，反噬自身。美国商务部周五将31家中国公司、研究机构和其他团体列入所谓未经核实名单，以限制他们获得某些受监管的美国半导体技术的能力。彭博社称，新的限制措施旨在阻止北京发展自己的芯片产业和提升军事能力。周六，外交部记者会上，发言人毛宁回应相关提问时表示，美国出于维护科技霸权的需要，滥用出口管制措施，对中国企业进行恶意的封锁和打压。这种做法背离公平竞争原则，违反国际经贸规则，不仅损害中国企业的正当权益，也将影响美国企业的权益。这种做法阻碍国际科技交流和经贸合作，对全球产业链、供应链的稳定和世界经济恢复都会造成冲击。美方将科技和经贸问题政治化、工具化、武器化，阻挡不了中国发展，只会封锁自己，反噬自身。今年2月7日，美国商务部工业与安全局就曾宣布，自2月8日起，将33家中国实体加入出口管制未经核实名单，其中大多为电子和光学公司以及一些大学的国家实验室等等。美国给出的理由是，本国政府官员无法对这些实体进行例行核查，所以必须要对这些实体进行更严厉的出口管制。深圳卫视查阅资料发现，截至目前，被美国商务部 BIS 列入未经核实的名单的，共有来自中国、俄罗斯和阿联酋等国家的实体。而来自中国的实体最早是在2014年被列入，如果算上最新被列入的31家，在名单之列的中国实体到目前为止共计139家，超过该名单总数的一半。值得指出的是，未经核实名单并非为人熟知的美国实体清单，比后者打压的力度要轻，可以进行申诉。过去8年间，有27个被列入清单的中国企业通过申诉程序成功移出名单。而之所以称为未经核实名单，是因为美国政府机构无法对出口的相应设备进行核实程序，这意味着美方承认没有掌握他们假想的违法证据。根据2月被列入名单的一家中企的说法，美方要求进口方不能转售或再出口相关产品，并且美国有相应流程来核查进口方。相比之下，实体清单则严厉得多。美国商务部对大部分实体清单实体采取假定拒绝原则，即原则上拒绝批准许可。不过，未经核实名单仍会给中企带来较大经营障碍，推升企业成本，变相给美国企业的产品增加竞争力。观察指出，美国商务部的这种做法扩大了对中国高科技产业的打压范围，因为不需要提出任何证据即可将企业拉进这一不公平的名单。商务部研究院国际市场研究所副所长白明认为，美国并非在某种高科技产品的生产环节打压中国，而是试图在包括支撑高科技产业发展的研发机构等一系列环节卡脖子。这是美国对于中国的系统性打压，目的就是为了防止中国的高科技产业做大做强。上海社会科学院国际问题研究所副研究员柯静对深圳卫视表示，美方对中国高科技产业的系统性打压呈现出一些新特点。最主要的目的是从长期削弱中国科技的一个发展的潜力。打压的步骤我们也看到，它这个范围会越来越广，只要是被美国视为是中美科技竞争比较核心的领域的话，应该说都会逐步的一步一步的全部纳入到美国的包括出口管制等等一系列政策当中。不仅仅说是这个技术流入中国，包括这个从资金金融的这个层面，还包括从人才等等各方面的话，应该是一个非常完整的全方位的一个遏制的这样的一个措施。更值得警惕的是，根据路透社周4的独家报道，美国商务部最快计划本周发布针对中国半导体产业新的出口禁令，以阻止中国半导体产业的进一步发展。该新禁令首先将限制可以被用于14纳米以下逻辑芯片制造的半导体设备对中国大陆的出口。今年8月初，美国商务部就向美国的3家半导体设备大厂发送文件，传达上述通知。
而美国商务部或将14纳米逻辑芯片对华出口禁令从此前的3家美国企业扩大到全美国所有半导体厂商。有观察指，美国半导体企业有可能首先对政府的对华制裁措施进行反对，特别是英特尔和美国半导体产业协会已经对出口中国半导体受阻提出不满，因为这可能导致美国自己的半导体企业国际竞争力下滑。彭博社就援引美国半导体行业人士的话指出，拜登的禁令将令这个5500亿美元的蓝水出口市场遭遇巨大风险。因为资料已经显示，去年虽然遭到美方的打压，但中国吸引了全球约70%的半导体投资，变相令美国企业获得的投资缩水。而且，一旦中国企业将这些投资转化成生产力，所生产的产品将令美国企业的同类产品彻底失去竞争力。中国在科技发展这一方面的话，也会有自身的潜力。如果美国无法完全的遏制技术流向中国，那么美国它自身也会对它形成一定的反噬效应，也会影响到它的一个研发的一个生态。从这个前景的预判来看，那么一定程度上去形成更加安全的、比较这个自主的这个供应链也是势在必行的。中国也可能会从别的国家，它也能够去获得一部分的这样的一个技术，这种可能性是始终存在的。特别是在 AI 等等这样的一些新兴的领域，中国目前来说还是积聚了这样的一定的实力。值得关注的是，最新消息还显示，美国政府的新禁令不仅要限制本国企业对华出口，还准备把手伸向外国企业，要规定使用美国技术的半导体企业未经美国政府许可，将被禁止向中国出售半导体，并且外国企业如果不配合美国的安全贸易及其他出口管制原则，则会被列入实体清单的警示单。但也有观察指出，这一长臂管辖措施将不利于美方拉拢盟友搞的芯片四方联盟的成型。事实上，芯片四方联盟中的韩国企业就非常反对美方的相关措施，这令韩国政府一直对加入这一针对中国高科技产业的联盟犹豫不决。而拜登政府也不得不做出让步。有消息人士透露，拜登政府承诺将豁免韩国三星、SK 海力士等在中国大陆有设厂的外国厂商，免于受到新禁令的冲击，因为美国政府的目标是不伤害非中国本土企业。数据显示 ，SK 海力士25%的闪存晶圆生产和三星38%的闪存晶圆生产位于中国。SK 海力士约50%的动态随即存储芯片产能在中国。外界还注意到，9月28日，芯片四方联盟召开首次预备会议，也透露出联盟的参与者似乎并不愿在芯片领域围堵中国大陆的想法。有与会人士透露，媒体高度关注的芯片四方联盟是否要排除中国大陆，或是半导体产品或技术等出口管制等议题，在这次会上都没有讨论到，显示各方都对此有高度疑虑。而与会方之一的韩国近期还多次强调，加入芯片联盟绝非针对中国。此前，韩国外长朴振访华时就强调，他的主要任务是加强与中国进行供应链合作，并积极消除与中方因供应链问题产生的误解。你完全你这个所谓的同盟去对一起共同去限制这个对中国的这样的一种技术输出、技术和产品的这样的一种输出的话，你不可能仅仅只考虑到美国自身的利益，你也必须要站到你所谓同盟和伙伴的他这一方的这样的一种利益，这方面也要进行一定的考虑。韩国、美国，那包括其他的一些同盟和伙伴和美国之间的博弈，它会始终持续的进行。好，相关话题马上来连线对外经济贸易大学国家对外开放研究院研究员熊礼立。熊先生你好。美方又拿所谓名单来对付中国高科技企业。今天，中国外交部发言人严厉抨击搞科技霸权必然反噬自身。那您对此有何评论？您认为中企又该如何突围呢？拜登政府已经将对华经济竞争的重点由之前的关税领域或者说后贸易领域，逐渐的转向了科技领域。也就是说，在拜登政府看来，在对华竞争当中，美国能否最终保持现在这样一种霸权优势？关键在于在相关的高科技产业能否继续保持对华的竞争优势。
但是呢，我们可以看到，拜登政府呢，他呢要对华竞争也好，要想在高科技产业保持对华的竞争优势也好，他并没有试图通过公平的市场竞争手段来进行。相反呢，拜登政府他其实不断的依靠政治操作，泛化国家安全概念，滥用出口管制，对中国呢进行了各种不公正的摸黑和打压。动用美国所谓的盟友资源来对中国进行各种封锁、各种遏制。中国相关的高科技企业，无论是在销售还是生产还是研发环节，都面临着来自美方这样一种不公平、不公正打压的巨大压力。面对这种压力，中方的研发机构也好，生产销售企业也好，更多的还是要立足自身的优势。一方面呢，真正的核心技术确实呢是买不来，也是引进不了的，还是得依靠自身的实在的研发。但是呢，另一方面呢，中方的相关企业、相关研发机构呢，还是要注意拓展自己的国际合作空间。这对于打破美方不公正的打压、不公正的封锁呢，其实也具有重大意义。但对美方针对中企的霸凌行径，甚至在美方主导强推的芯片四方联盟内部，其他三方也其实并不买账。那您对此又怎么看？拜登政府他自己呢，也清晰地认识到，仅仅靠美国自身的力量是不足以在技术领域或者说高科技产业方面和中国呢展开一场全面竞争，更不用说取得对中国的全面胜利。因此我们可以看到，拜登政府呢，他也非常强调所谓盟友的作用。但是呢，不论拜登政府如何强调，我们也可以看到包括韩国在内的高科技产业的一些重要的参与国，实际上呢，他们本身呢态度呢是非常微妙的。一方面呢，出于这种政治上的需要，韩国或者其他的一些盟友不得不呢给拜登政府一些面子，但另一方面呢，尤其是相关的企业在这方面呢是表现得非常勉强。它的市场利益可是明明白白的摆在那里，无论是韩国企业还是其他的欧洲国家的一些相关企业，他们无论是生产还是销售，很重要的一部分都是放在中国。中国本身呢是全球芯片的最大市场，同时呢，中国呢它本身在全球芯片的生产当中也占据不可或缺的重要份额。利益的大盘子很清晰的摆在每个人面前，谁也不可能放弃眼前重大的或者巨大的利益不顾，而一味的去迎合那种政治需求，这实际上对任何国家来说都是不可取的短视行为。因此呢，我们可以看到，尽管拜登政府呢在所谓号召盟友、建立所谓的产业联盟、技术联盟方面声音呢喊得很响，但到目前呢，他能采取的实质行动可以说还是非常有限的。而拜登政府呢，仅仅出于战略考量，出于政治利益，希望呢能够打破这种中外之间的良性循环，打破中国与其他国家企业、其他国家产业之间这种互利格局。本身呢，它是心有余而力不足，一定会遇到非常大的阻力。好，谢谢熊礼立先生在线和我们分享您的观点。谢谢。朝鲜半岛陷入硬碰硬僵局，韩国与美国周五起举行联合演习，美军参加演习的包括里根号核动力航母。而朝鲜一向将美国战略武器的出动视为严重威胁。朝鲜近期在12天内6次发射弹道导弹，相当于每2天发射1次导弹。朝方周六还直接表态，试射导弹就是针对美国。作为回应，周五美国财政部宣布制裁涉及参与朝鲜出口石油产品的2名个人和3家组织机构，指其相关活动直接支持朝鲜发展武器和军队。朝中社周六报道，朝鲜国家航空总局发言人表示，近期国际民航组织大会指责朝发射导弹违背联合国安理会决议和国际民航公约，此举是美国及其追随势力侵犯朝鲜主权的政治挑衅。朝鲜国防省周六也在回答朝中社记者提问时称，美国派核航母战斗群再入朝鲜半岛水域，这本身对地区形势造成极为严重的负面影响。近期的这个朝鲜半岛的形势不容乐观，双方呢都在这个试射导弹。但是目前呢，安理会对于这个朝鲜方面这种导弹试射，并没有形成这种一致的这样一个决议。那么国际民航组织呢，应该说有点不务正业。那么很显然，这个是在美国的授意之下，那么美国的一些追随国家，鼓动这个国际民航组织做出了这样一个表态，那也使得这个朝鲜方面感到愤怒。那么应该说，朝鲜是把矛头指向了这个美国以及美国的一些盟国。
过去10天之内，美国里根号航母在朝鲜半岛附近水域连续参加4场反导演习，最新一次是周5和周6连续2天举行的美韩海军联演。里根号航母战斗群9月23日驶入韩国釜山作战基地，26日至29日与韩军一同实施海上演练，30日还与韩日2国联合实施反潜演习，之后前往日本海域。在朝鲜于10月4日发射中远程弹道导弹后，里根号航母战斗群5日掉头重返韩国附近海域，并参加了6日进行的美日韩联合反导演习。美国《星条旗报》称，里根号在短时间内掉头，并被重新部署到韩国东海岸，这是极不寻常的一幕。朝鲜外务省周四谴责里根号航母战斗群重返半岛海域，并对半岛局势稳定构成威胁。美韩方面继续想依靠核动力航母对这个朝鲜施加一个压力，那很显然它是无助于目前这个半岛形势的一个缓和，只能起到这样一个火上浇油的作用，也在一定程度上会推动这个美日韩的军事合作会进一步加强，那么让朝鲜感得到更大的这样一个安全的压力，也使得朝鲜会采取更加强硬的这样一个举措来作为回应。值得注意的是，周四朝韩还罕见发生较大规模机队的空中对峙。韩国联合参谋本部周四透露，朝鲜12架军机当天下午在韩军特别监视线以南地区进行示威性编队飞行，韩军30架飞机随即紧急出动应对，双方对峙了1个小时左右。韩军推测，朝鲜8架战斗机和4架轰炸机进行了空对地射击演练。朝鲜此次示威性编队飞行实属罕见，战术行动线是韩军在军事分界线和位于黄海的北方界线以北20至50公里的朝方上空设定的假想界限。朝鲜飞机一旦接近或飞越此线，韩军战斗机就会紧急出动应对。韩军为迅速应对高速飞行的战斗机，将战术行动线以北数十公里设为特别监视线。据韩国联合参谋本部介绍，朝鲜当天派出的是8架米格29等型号战斗机和4架伊尔28轰炸机。韩国中央日报分析认为，对于航空燃油短缺且空军战斗力处于劣势的朝鲜来说，此举很不寻常，相当于释放出已经做好全面战争准备，不惜正面与美国战略武器硬碰硬的信号。韩联社的分析认为，朝鲜此举或意在对美国里根号核动力航母战斗群重返半岛东部公海海域参加美日韩联合军演、美韩举行地对地射击演习表示抗议。双方的军机对射应该说很紧张，但是基本上还是可控的，因为没有做出一些危险性的这个举措，所以双方其实也都不希望出现一些擦枪走火的一个情况。但是呢，这种危险的这种空中的对峙行为，实际上也提醒我们有必要加强这个朝鲜半岛这种军事行动的这样一个管控。美军最先进的核动力航母福特号于本周展开首次正式部署行动。周二，福特号从位于弗吉尼亚州诺福克县的海军基地出发，驶往大西洋参与北约盟国军事演习，并测试航母性能。福特号曾计划于2018年投入部署，但由于诸多因素和问题，该舰首次部署被迫推延4年至今。一名美国海军军官表示，福特号航母战斗群和其他舰艇将前往大西洋和地中海，参与北约盟国军事演习。届时，福特号航母领导的第12航母打击群、第8航母航空联队和第2驱逐舰中队将在整个大西洋范围内与盟国和伙伴国的海军一起作战。不过，此次部署为保留从属部署，比6个月的标准部署时间短。根据美国海军9月底发布消息显示，此次演习还有来自加拿大、丹麦、芬兰、法国、德国、荷兰、西班牙、瑞典等9个国家约9000人，20艘舰艇和60架飞机都将参加。他们将在北大西洋海域完成防空作战、远程海上打击、分布式海上作战、反潜战演习以及海军一体化等多项演习内容。伴随福特号一同部署的美军舰艇还包括诺曼底号巡洋舰、3艘宙斯顿驱逐舰、拉马奇号、麦克福尔号和托马斯·哈德纳号。其他辅助舰艇还有2艘补给舰以及美国海岸警卫队的汉密尔顿号巡防舰。报道称，福特号航母打击群由美国海军第2舰队司令德怀尔亲自指挥，该舰队负责指挥部署在美国东海岸一直到巴伦支海、挪威和俄罗斯海岸外的美国军舰。
德怀尔表示，这一历史性的部署是美国海军与北约联盟其他成员一道在大西洋及沿岸地区演习和训练的机会，同时也是40多年来第一次有机会在全新的美国航母上测试先进技术。西方媒体认为，在当前俄乌冲突进入关键时期，美国将这艘号称史上最强的航母划归针对俄罗斯的第2舰队，并部署到大西洋与其他多个北约国家举行大规模演习，显然就是要加强对俄罗斯的战略威慑。这个航母呢，现在用于首次部署又是在大西洋方向，而且呢是在第2舰队的辖区，很明显的就是针对俄罗斯的。因为呢，美国重组第2舰队他说的是非常清楚就是任务防区呢，就是从北大西洋到巴伦支海一直到北极，它完全的就是针对俄罗斯的。因为巴伦支海主要是俄罗斯北方舰队战略核潜艇和攻击核潜艇活动的主要场所嘛。这艘福特号航母它很可能呢，除了在北大西洋演习之外，还有可能就是在挪威海以及呢巴伦支海附近去进行演习。那这个对俄罗斯的威慑意味非常强烈。福特号航母舰长、海军上校保罗·兰兹洛塔在部署前对记者们表示：“我们将把整个大西洋作为我们的游戏圈。”但欧洲舆论指出，福特号并非没有对手。最新卫星情报显示，俄罗斯核潜艇别尔哥罗德号近期出现在北大西洋的俄罗斯海域。北约此前警告称，该型核潜艇正在测试有“末日鱼雷”之称的海神号水下核动力无人机。这种水下无人载具航程使用核动力，航程几乎可以做到无限大，超过1万公里，速度也极快，超过100码，具备深海潜航能力，可躲避卫星和反潜侦察。北约认为，一旦在近海自爆，可引发海啸级的摧毁能力，可以毁灭纽约规模的城市。福特号是福特级航母首舰，是世界最大军舰，排水量为11.2万吨，比美国尼米兹级航母多1.2万吨。单价也达到史上最贵的130亿美元。美国海军将这艘航母称为美国最大最狠的军舰。这艘航母有20余项新技术，采取一套侦测威胁的崭新雷达系统、大功率一体化核反应堆、全舰电力综合管制系统等。飞行甲板也进行了彻底的重新设计，由于使用了将舰载飞机弹射升空的电磁飞机弹射系统，可承担的飞行架次比其他美国航母多出30%。美国已开始建造另外2艘福特级航母，分别是肯尼迪号和企业号。2005年8月，福特号就开工建造，原计划于2018年即投入首次部署，但福特号在2017年4月的海试中暴露大量问题，包括新型武器弹药升降机、电磁阻拦系统和新的发电机组均无法正常工作。虽然有缺陷，2017年还是由美国前总统唐纳德·特朗普主持服役仪式，宣布福特号正式入列。由于国会立法要求美国海军的现役航母数量不得少于11艘，当时美军企业号又已经退役了，福特号就只能在建造和测试进度不断延迟的情况下先行服役，该舰首次部署也就一再被推迟。由于疫情等多重因素的影响，美军甚至一度传出福特号首次部署或将推迟至2024年。为了抢进度，2021年11月，美军挪用福特级2号舰肯尼迪号航母上的零件，将这部分零件安装在福特号上，以保证福特号能在2022年按时投入部署。也正因为它采用的新技术太多，所以成熟性的就不足。因为美国在研发福特号航母的时候很多新技术它没有进行认真仔细的这种验证，直接呢就把它装上去了，想着呢就是让它呢在航母上去再进行试验。结果呢问题就来了，就这些呢技术不成熟的情况下呢，把它们都堆上福特号航母，就使得呢福特号航母呢服役之后这5年时间里边问题多多像电磁弹射器呢，说实话到现在都没有完全达标。值得注意的是，首次部署的福特号配备的舰载机仍为 FA-18 超级大黄蜂，而不是美军最新型的 F-35C。有分析指，这种保守的部署也说明了美军信心不足。据悉 ，F-35系列战机是美国洛克希德马丁公司开发的第4代隐身战斗机 ，F-35C 是其舰载机型号，日前唯一的使用方是美国海军。
今年1月，美国海军卡尔文森号航空母舰在执行任务时出现事故，一架 F-35C 撞上航母甲板并坠入南海。这是自2021年11月以来第3起 F-35战机的坠毁事故。韩国的 F-35A、英国的 F-35B， 还有这次的美国 F-35C、F-35的 A、B、C 3种型号都出现事故。分析指，也许是为了以防万一，美国海军福特号航空母舰首次战斗部署的时候，干脆就不搭载 F-35C 执行任务。欢迎回来。香港金融管理局将于11月初举办国际金融领袖投资峰会。目前已有来自全球100多家重要金融机构的约200名金融界领袖人物确认出席。观察指出，这些全球顶级的金融企业家齐聚香港，是香港国际金融中心竞争力的直接体现。届时，他们将亲身感受香港的韧性和活力。周六，香港特首李家超在微博发文，同开新篇100日，回顾自己担任行政长官100天来的工作，也专门提到要促进香港经济和社会活动的恢复。李家超在文章中表示，特区政府一直全力应对疫情，不躺平，采取了多项措施，包括取消航班熔断机制，制定红黄码，按风险分级管理，由7天检疫改为3+4，之后再实施0+3安排，让香港市民在风险可控下有最大民生及经济活动空间。李家超表示，0+3实施以来，不同行业和界别明显受惠，各自密锣紧鼓部署恢复更多经济活动和社会活动。11月1日和2日，香港将迎来一场国际金融界的盛会——国际金融领袖投资峰会，包括华尔街大行巨头在内的约200位全球金融翘楚，届时会汇聚香港，讨论全球金融界面临的3大挑战和机遇。香港金融管理局总裁余伟文透露，这项盛事将汇聚超过30家机构的集团董事长或行政总裁，包括渣打集团行政总裁、瑞银集团主席、高盛行政总裁、摩通行政总裁、汇控集团行政总裁等。机构类别涵盖银行、证券、资产管理、私募股权和风险投资、对冲基金和保险等各个金融环节。许多出席论坛的高管将是自2020年新冠疫情爆发以来首次访问香港。此外，峰会也会邀请内地金融监管机构负责人参与，就内地与全球金融市场不断深化的联系所带来的发展机遇分享见解。余伟文在文章中还提到，特区政府新一轮的防疫措施将方便与会者到香港出席，确保峰会成功举行。香港特区政府会向与会人士提供合理配套，让他们在港期间能顺利开会、洽谈业务、建立人脉与联系。他期望透过今次峰会，向外界展示香港恢复正常，与世界重新连接，让外界清楚知道香港回来了。还有金融领域的专业人士表示，这次香港举办金融领袖峰会可谓一呼百应。除了显示国际金融界对维护香港国际金融中心地位的支持，也显示了国际资本对中国经济发展的信心。国际货币基金组织最新的报告显示，全球经济有陷入衰退的风险，而中国市场和中国产业的韧性成为外资高度关注的对象。香港特区政府财政司司长陈茂波周三表示，自己对国际金融领袖投资峰会成功举办很有信心。主办方希望可以借此机会让与会者亲身感受香港的新发展。有消息指，届时与会者将参观西九文化区，其中的香港故宫文化博物馆和 M+ 博物馆是香港的文化新地标，很好地诠释了香港中西荟萃的文化特色，充分展示香港作为中外文化交流中心的独特之处。此外，11月初还将举行香港国际7人橄榄球赛，可见通过这场国际金融峰会，主办方希望对外展现的是香港的魅力超越商业和金融。近年来，香港金融界的发展面临着来自国际社会的激烈竞争，新加坡就是其中一个强有力的竞争对象。香港在每年11月初有举办金融科技周的传统，而11月2日到4日，新加坡也将举行金融科技节。新加坡一度传出会取代香港的地位，但实际上呢，它在很多个金融领域，包括商业银行啊、证券啊、资产管理啊、保险啊等等，它都还有一定的差距啊。那么，香港在这样的一个优势下去举行这样的一个峰会，显然也能够传递一个风向标的一个作用和信号。最近有报告指，香港在最新的全球金融中心指数排名跌出3甲，位置被新加坡取代。港区全国人大代表民建联副主席陈勇在接受深圳卫视采访时表示，
香港充分把握好大湾区的机遇，将来一定能够重新恢复在国际金融方面应有位置。就我们看到，在大湾区里边，香港和深圳这两个好兄弟紧密的靠在一起呢，已经在这边组成的这个引擎和它的发展的潜力，尤其香港的新界北然后深圳南这一块呢，是未来肯定是万众注目的热土。所以当我们外访的时候，东南亚很多商界的领袖，他们除了羡慕之余，也很希望组团，受到我们的邀请呢，能够组团来到香港呢，和香港一起充分的把握好大湾区这个机遇。那这一点我们觉得，虽然暂时我们给人家排头了，但是呢，在可预见的将来，我们肯定只要大家团结一致，重新再出发的话呢，香港一定能够重新恢复在国际金融这方面的头3名的地位。值得注意的是，11月的香港国际金融领袖投资峰会吸引大批华尔街金融巨头参加，却让一些美国政客眼红了。美国政治新闻网报道称，虽然美国财政部一名匿名前官员表示，美国企业家赴港参加这次金融领袖峰会没有什么问题，但是一些美国国会的反华议员却威胁称，由于这次会上将有受美方制裁的中方人员参加，因此参会将被视为藐视美国政府的行政令。